水深，夏令蝉鸣，秋分鸟语，冬至雾飘，隐于市，奢于景，莫过于此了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伦敦北二区的滨水湖畔上的两居室。步入室内就能感觉到那种悠然自得的慢生活步调。动人心脾的自然湖泊，流动开阔的空间享受，满足了人居异境的想象。客厅、餐厅、厨房开放式布局，打破空间规划的局限性。南向通厅，大尺度双侧观景落地窗，宅景通融，格外的通透明亮。弥勒厨殿，吊柜橱柜，所见即所想，体验感直线拉满。脚下17万平米的开阔水域豁然开朗，将伦敦城市的喧嚣隔绝在外。眺望远方，水天一色，此刻对于伦敦的遐想都一一具象化了。双侧大开面采光客厅，延伸之外就是宽景阳台，从这里可以俯瞰两大湖景，独享伦敦难能可贵的松弛感。水和光线在这里交错着，时光对这块区域好像变得没有了意义。270度湖景景观蔓延到了两个卧室，在这套房子的任何一个角落，你都能感受到巨大的采光。光、影和水在这个社区融合，营造出一个宁静而波澜不惊的世界。小小的一套房子，实则却承载了太多归家及归心的诗意。来英国上海人，我说关注我。